意义深远的新界限。你们身处一个频率被控制的社会，人类创造技术的能力受到了限制。在一个控制比较少的社会，会有更多与外界的联系、空间旅行以及系统间互动的机会。技术的进步是惊人的，许多来自地球外部的礼物和影响被掩盖了。当然，有些信息以各种方式传给了地球，所带来的技术让生活方式发生了巨大的变化。在20世纪，生活方式的变化之一是产生了电影。电影业带来了一种影响思想的全新途径。如地球上的电影产业那般，太空之中也有一个全息投影产业。他们制作全息插入式剧本，看起来就像真的一样。经由门户，这些剧本插入到你所在的实相当中。太空中的存有已经存在了千万年之久，而人类的频率又被控制了，所以人类很容易被他们所创造的投影所蒙蔽。全息式插入用于操控和控制地球上人们的意识，并将真实信息转变为虚假信息，也就是有限的知识。就我们看来，使用全息投影插入的存有，并非都是给人类带来光明、信息或者提升的，他们是别有所图的，而且可能伪装成光。全息式的体验，尤其是天空中的景象，用于对大众产生即刻的影响。许多，但并非所有的 UFO 目击事件是全息插入，可以全息插入一个事物的投影，设计成不同的样式，同时投射到不同的文化当中。这就是为什么虽然没有直接的交流，而地球各处的宗教故事却大同小异的原因。全息投影式插入看上去完全和 3D 实像一样，它们被创造并插入你们的实像，看起来好像是按照因果顺序发生的一样。它们影响观察者的心智、头脑，并且很难察觉。在接下来的几年，你会遇到大量的状况。在中东和这个地球的其他地区，大量外星活动出现并被公开，一些重大的事件会非常合理的发生。不过，其中一些事件是被设计和插入的，目的是移动人类的意识进入统一世界秩序当中，从而控制人类。全息投影式插入有它的能量场，并且可以被探知。这些探测技术可以在这些能量场当中以不同的方式进行运动。因为能量场的种类繁多，而且振动速度不可思议，你可以进入这些能量场当中并参与其中。人们可以成为这些能量场的一部分，并且发誓他们体验到的是真实发生的。然而全息式投影是经过精心编排的，用来影响人们的头脑。全息插入并非用于信息的传递，而是用于控制。它们仅仅是现存技术的一个面向。实像可以像电影一样被构建和插入。电影、电视等等是你们创造实像的方式。有一些非常先进的存有们，他们可以巧妙地创造异常真实的实像，以至于你根本分不出来是真是假。它们像光束一样，就像探照灯被投射入夜空之中。全息插入通过一些门户被投射到地球上。由于涉及到多维度的融合，这个过程需要巨大的能量。该技术存在于其他的维度，而非3次元的世界。这些不同的维度
需要进行多维度的融合。不同维度之间区别是什么？为什么某个维度对另一维度来说是重要的？因为每个维度的振动频率或者分子的运作方式不同，全息插入需要在已经融合的维度上才能进行，需要通过对其他维度的操控才可以进入这里。人类已经被一次次蒙蔽、欺骗，因为未进化的 DNA 螺旋无法接通信息。光之家族来改变这一切，你们携带新的频率来到地球，并把它保持在体内，因此地球其他地方可以开始以相同的频率振动。该频率将瓦解地球上基于双螺旋 DNA 的结构，改变不可阻止，因为进化的时候到了，地球准备好了去经历任何进化所必须的。人类必须学着去阅读能量，他们必须学会不仅仅使用眼睛、耳朵、鼻子、嘴巴等去感知实相。我们已经说过了，眼、耳、鼻、口、触觉会撒谎，他们禁锢了实相。你自以为用感官感知现实，而实际上他们限制了你对实相的感知。从儿时起，人们教育你依靠眼、耳、鼻、口、触觉来阐述体验。现在你需要知晓其他形式的感觉来决定你的体验。被你们忽视的那些形式之一是感觉。感觉是你的知晓、你的直觉、你的灵性自我，它在地球上被频率控制所阻塞，没有人发现它。如果你发现自己的知识，拥有自己的直觉，你就不可能被控制。你怎么知道什么被控制，什么没有被控制？你们在这里要学习的一部分功课就是踏进热水一点点，并知道什么时候跳出来。在你的内心深处有一个完整的你，正等待着你去发现并与之合作。那种完整性是你把尊重生命、尊重自己作为第一要务。你拥有自己人生的主宰权，这一切都被赐予和赋予给你。你要竭尽全力地尊重你散发的光、你的身体以及你的体验。当你开始要照顾、培养自己的完整性，发掘身体的奇迹和潜力，你会发现曾经被你认为是沉重负担的身体，实际上是非常宝贵的。它给你带来无尽的财富。拥有肉体意味着你非常的富有。你必须学会使用感觉中心激活内在的信息，并付诸行动。你必须学会信任它。你们作为光之家族的成员，想要进行多维度的融合，你的任务是把其他维度带入这个实相，让你的神经系统能处理不同的分子振动，并很好的适应。你正在学习以感觉中心去感知、理解实相，并教给别人怎样去做。你们是领路人。你能用感觉识别出全息投影式的插入，它们感觉起来不太对劲，有些东西觉得可疑或者奇怪。当你的实相当中存在全息插入时，某些事情会不太对。作为光之家族的成员，如果你暴露在全息插入之中，你们的光边马斯会感觉不太好，因为全息插入是用来控制，而不是提升你的。他们把你的情绪移动到某个点，以便得到能量去喂养其他的存有，并把你们带到某个新的操控水平之上。未来的10年，这些技术会使用的更多。这就是为什么我们说，在真相到来之前，
人类必将遭遇猛烈的觉醒，现实的分界线是相当深远的。我们谈到在中东的门户，那是某些能量寻找文明而进入地球的多维度之门户或者入口。请记住，当你离开一个行星领域进入太空，一旦你穿越某些异时代，你必须在准确的时间周期或者时间通道之中找到返回地球的正确门户。这就是整个系统如何保持锁定和完整，以及如何防止系统被侵夺和接管的方法。在北美、南美、亚洲和中国，世界各地都存在着门户。我们目前讨论的巨大门户位于中东，它非常的庞大。有许多全息插入或者剧本从那个门户进入，扰乱人们的头脑和信念体系。自从这个门户陷入混乱之中，它就成为全息投影式插入的主要候选地，同时也是用信念体系来改变这个混乱的世界，改变每个人前进方向的重要区域。当这类事情开始在地球上发生时，要关注你的感觉中心。中东是一个多维度交界的门户，其他维度的实体由此进入地球。这是一个炙手可热的地区。近代，在过去4-5万年之中，中东地区诞生过许多文明以及宗教剧本。由于能量漩涡，全息插入很容易在这里实现，就像拍电影在加州更加容易一样。在这个门户，一个潜在的全息投影式插入是外星人的到来，或者基督再临，或什么众神归来，或者一些救世主，或者任何导致大众遵循某种思维方式的剧情。在此刻，从我们的角度来看，这些不都是光？一个改变了地球历史进程的全息插入的实例，就是耶稣受难，被钉死在十字架上。这个剧本的故事在历史上的演出和续写，并不是耶稣真正的在地球上发生的事情。全息娱乐电影塑造和设计了耶稣生活的一个版本，然后插入进来演出，看上去就像真的一样。基督作为一群存有的代表来过地球一段时间，你们所知的基督受难的故事是改编的营销版本。关于这个存有曾经是谁，现在又是谁的故事，是经过大幅改编的受控版本。你们所被教导的耶稣的故事，一部分是一个全息插入，将来可能进行揭露关于基督的事情，但也有可能是另外一个全息插入，所以要警觉。大多数人会说，我们是在亵渎神灵，只有魔鬼才会说出这样的话。我们怎能去质疑圣经？我们怎能去质疑这些事情？因为这一切是宗教组织的所作所为，为了推广自己，他们一直都这样，他们进行操控，把能量控制带到地球。真相是，基督是这个系统的破坏者，他是一名光之家族的成员，通过中东的门户为地球带来光明，这为很多人创造和播种了一个实相的可能性，以便人类的意识准备好迎接在未来20年左右终结的一个周期。时间是否为20年，取决于事情的进展。基督不是指具体的某个存有，而是许多存有的集合体，在黑暗的时代给人们带来正面的影响。这个黑暗的时刻是一个人类准备好理解他们奥秘的时刻。一个并没有被真实传达的事实是，在当时人们很容易接纳基督意识，基督存有们带来的能量被很好的接收了。基督存有后来发生了一系列的故事，最初的蓝图其实是基督存有来到这里，传播光或者信息，向人们展示
人类身体的能力。然后有些存有说，我们应该做些什么呢？这个人进入了我们的门户，我们想要这个门户的控制权，我们怎样才能使用这种能量呢？这里是一个自由意志的宇宙，我们可以为所欲为。所以他们创造了基督受难的剧情，制造了恐惧和负面情绪，转移意识最初意愿的方向。这就意味着在一个自由意志的宇宙，尤其是门户地带，一些神掠夺别人的剧本并插入自己的情节是完全可能发生的。这在当时或许没有太大的影响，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全息插入的影响最终大家也看到了。我们知道，对你们中的很多人来说，这是令人沮丧的故事，而我们分享这个信息是为了让你们行动、感觉。记得，但不用太多思考，这不是一个逻辑思考的过程，这是一个感觉的过程。你的身体在发生什么？问问自己，我的身份是什么？这怎么会是这样？我和谁在一起？然后你会开始更多的了解自己是谁，你会弄明白很多事情。你明白你为什么会来这里打破系统吗？你明白频率控制有多复杂吗？你明白实相是如何精微纤细吗？你明白人类也可以控制实相吗？只要人类可以和睦相处，承担应有的责任，相信并通过思想来创造现实。我们说，在一段时间之前，地球上的圣光被低估了，确实如此。如果光在地球上得以传播，得有多少人去主宰自己的思想和生命，又会有多少人去传播这一主权，并教导他人如何活出自己的主权。有些当权者会快速地进行干预，圣光被低估也是一件好事，因为圣光要解放你们所有的人。你们肩负着激动人心的使命，一个令人羡慕的工作，并拥有一切所需的帮助。在地球上空，现在涌入大量的存有和母舰，承担中介和能量传递器的角色。来自古老星系的光柱进入地球，而这些星系已与你们相伴万古。那些星系中的一部分被你的天文学家进行简单的编号，而另一些则是你们耳熟能详的星系：天狼星、大角星、猎户座、昴宿星团等等。围绕地球的母舰捕获光柱，通过完全不同系统进行过滤，然后把光柱喷射到地球。你们中的很多人已经拥有体内的植入，用以回应这些信息交流，并绕过心理战争和干扰。这些干扰会阻塞你的频率，阻止你们接收这个信息。这些植入不是负面的，你们没有被劫持或者探测，没有违背你们的意愿来接收来自外地球的能量，它们是以太植入，这是接收地球之外能量的工具。现在这些植入物已经被激活了，你们许多人都感觉到了变化。在一天的不同时间当中，尤其是快入睡的时候，你会听到很多不同的音调，或者是感受到体内一种过电般的震动。当这个信息向你们播送时，你们的身体必须能够接收它。你们的身体为了能够接收，必须处于某个状态。信息就像电流，如果你们的身体无法处理，就会感觉不太舒服。地球居民是专程来体验这个时代的。转世到这里的人，没有一个会说自己是失足跌落凡间，不知所谓何来。每个来到地球的人
体内都携带着可以被激活的，以便协调、开启容纳频率的能力。我们鼓励你们避开逻辑头脑，因为逻辑头脑会和这些信息以及电子能量产生冲突。在未来的几年当中，你们对来到的频率理解和进行共振，就像开启了自己的收音机一样，你们将直接与母舰的电台建立心灵连接。将来有一天，你将不再会想去参加通灵团体的聚会，因为你有自己的信息连通。所到来的丰富信息将会是巨大的安慰，它告诉你正在发生着的事情。随着你变得更加信任，你将显化出光之存有出现在你的面前，面对面地教导你。当你们每个人显化出自己的光之存有的导师时，通灵或者是通过另外一个存有来给你带来信息的方式会完全的过时。与此同时，我们也会来教导你，提醒你们是谁，告诉你们可以吸引什么。我们最希望的是协助你们作为光之家族的成员，成功的解放人类。要专注于自己的舞步，你愿意与何种曲调共舞，展示何种魔法，愿意推动意识到哪种高度，并给意识带来哪些可能的新的定义。